客的遗体。那么首先呢，是在上午的时候发现一名女性的遗体，而在她旁边呢就发现有一个小孩的遗体。而其实最终中午的时候，最先运出的是小孩的遗体。那么当时由于这个，他这个遗体的有点肿胀，包括呢他的身高有1.6米，一度认为是个成人遗体。后来特别是一名女性的遗体和压在他下面的一名男性的遗体，但他肃立，那么用帆布遮盖遗体，避免曝光，以示对死难者的尊重。现在等待法医呢进行鉴定他们的具体身份。而目前呢，等于这5个